帮你吧，不用，我来吧。你肠胃不好，你不知道吗？你要是出了事，我怎么跟爸妈交代？来，吃药。那个。 哦，对不起，我弟麻烦你了。啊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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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反正我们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你闭嘴。小凤姐，没什么事儿的话，那我先走了。好。苏慕云，那你好好养病啊。我们后会有期啊。我送你吧。 后会有期啊。嗯，拜拜，拜拜，嗯。你的睫毛怎么这么长啊？比我的都还要长。 有什么用？脾气这么臭，你看我对你多好呀！你要是再不让我参加校庆的话，我呀以后都不会再管你，不会再管你。原来我每个微笑里都有你信任回忆，让我不用再对着镜子。 怀疑另一个自己，原来在这因缘际会里，错身也未必是局。你发烧了。梦里梦外都不用担心，转身就感觉到你，给你最美好的自己，我比想象中更。 多少放弃，总是决定相信你的相信，给你最勇敢的自己，明白拥抱的意义。无论回忆从何说起，我却只愿把你久久抱紧。 从何说起，我却只愿把你久久抱紧。 希望你能永远远离残酷的光。